好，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接下来要为您带来的是98年学测多选题第8题，这是一个关于平面上坐标平面上面直线的关系。OK， 咱们看一下这个题目有4条直线，这4条直线它的关联性啊，题目先说 L1 跟 L3是互相垂直的，那么 L3 跟 L4是互相平行的。那已知啦，方程式如下 ：L1 叫做 y 等于 mx。那你如果看到 y 等于 mx 这个造型，就知道它一定会过原点，因为它没有常数项。而且呢，这个 m1 其实就是 L1 的斜率。好，我们写线性函数的那个形状 y 等于 ax 加 b 的时候，那个 b 代表是截距，那个 a 代表是斜率。所以这个 m1 就是第一条直线的斜率，这个 m2 就是第2条直线的斜率。这个 M3 就是第3条直线的斜率，而且 L1、L2、L3 3条直线呢，它们都是有通过原点的啦。接下来第4条直线是我们的 L4， 那这个 L4 呢，它的斜率是 M4， 而且这里特别注意有一个 C 这个常数，有 C 这个常数代表说 L4 它可能没有过原点。请问你下列选项哪些是正确的？第一个是要你 M3、M2、M1 来做大小排序。第二个是问你说1跟4这个斜率相乘有没有等于-1？好，看到斜率相乘等于-1，可以开始联想说是跟垂直有关系。啊，简单来说，到底 L1 跟 L4有没有垂直呢？如果有，这个选项就对。再来问你说 M1 有没有比-1来的小？再来第4个选项是说，你 M2 跟 M3乘起来有没有比-1小？啊，如果比-1小，知道它可能等一下又跟垂直有关联性。最后一个是问这个 RC 是正还是负？这个 RC 就是 L4里面的这个小 c， 可以。好，那我们看图给的图片，图片长这样。那老师用4个颜色来做标注哈，黄色是 L1， 红色是 L2， 绿色是 L3， 那蓝色是 L4。那其中题目很贴心，题目给你一条白色的斜直线，叫 y 等于 x。这个 y 等于 x 就是这个均分的状况，就45度斜角啦。那它用这条直线呢，让你做一个依归，可以去看这个 L3 跟 L4的关联性。好，各位同学，那我们现在开始看哈。以走势来说 ，L1 跟 L2是往左上方走，或是你可以说它们是往右下方走。所以这种2次象限的斜率是负的，所以 L1 跟 L2 斜率是负的。再来 L3 跟 L4 斜率是正的，啊，往右上升斜率是正的。所以这2个是负的，这2个是正的。那么请注意，如果是负的来说的时候，负的斜率，如果斜率已经是负的，直线越陡，斜率越负。好，再说一次。斜率如果本身是负的，直线越陡，那斜率就越负。所以 L2 的斜率会比 L1 的斜率来的负，比较负就是比较小的意思啦，往负方向走啊，比较小的意思。所以 L1 其实比 L2 来的大，而且它们都小于0。所以我们可以先写出这个关系式来，请看，你 M2 就会比 M1 来的小，就比较负嘛，而且它们都小于0。再来是 L3 跟 L4， 题目有说 L3 跟 L4是平行的，同学可以看一下题目。好，这2条直线如果平行，代表斜率是相等的，所以 L3 跟 L4 它们的斜率 M3、M4 会相等，而且都是正的，都大于0。那从这里就可以做一个排序，我们就发现选项1是不对的，正确的顺序应该是 M3 大于 M1 大于 M2。好，同学可以按暂停自己排序一次，因为这个是正的，好，这个正数一定比它们大。OK， 那我们回头看第2个选项，各位同学们来看，他说你 M1 跟 M4 有没有相乘等于-1呢？简单来说，就是问你 L1 跟 L4 有没有垂直呢？那答案是有啦 ，yes。为什么呢？因为 L1 跟 L3 垂直，那 L3 跟 L4 平行，那是代表说 L1 一定会跟 L4是垂直的。好，我垂直于你，你平行于它，那我就垂直于它。好，从图片可以看出来，黄线垂直于 L3，那 L4 又跟 L3是平行的，所以蓝线跟黄线一定是垂直的关系。如果黄线 L1 跟蓝线 L4是互相垂直的，那第2个选项斜率相乘等于-1，它就一定是对。好，所以目前1是错的，那2是对的。接下来问你说 M1 有没有小于-1呢？好 ，M1 有没有小于-1呢？各位同学有2种想法啊。第一个是说，如果你用这个 y 等于 x 来看，这是斜角45度，我们做对称，得到另一条叫 y 等于-x，就这一条。好，这一条叫 y 等于-x。如果是 y 等于-x 的时候，代表说这条直线斜角135度这一条，它的斜率是-1。那你可以看到是它斜率是-1，然后你的 L1 比它来的陡，请注意，如果斜率是负的时候，越陡越负，越陡越负，所以 L1 的斜率就会比-1来的更小，所以 M1 的确是小于-1，是
选项3它是对的。好，再说一次，你这个负1代表的是 y 等于负 x 这条直线，那 m1 代表的是黄线的斜率。那因为它们斜率都是负的，所以越陡就越负，所以 m1 就小于负1。那还可以提供另一种看法是这样子的，我们利用这个式子。因为我们现在发现 m1 跟 m3相乘一定要等于负1，为什么呢？因为 l1 跟 l3是互相垂直的嘛，你垂直的两线斜率相乘等于负1啊。然后呢，从这张图片当中，你也可以看到，这个绿色的 L3呢，它是比 y 等于 s 来的平缓的。当斜率正的时候，比较平缓，斜率就比较小。所以呢，我们的 m3是小于1的。两个数字相乘等于负1，再一次，两个数字相乘等于负1，其中一个小于1，那另一个一定就要小于负1。好，同学你可以自己试试看。比方说，我这个 m3带一个小于1的数字，比方说带1/2好了。这里如果带1/2，那 m1是马上就知道要带什么？要带负2，负2是不是就比负1小？好，所以选项3是对的。好，两种看法都可行，同学自己按暂停思考一下。接下来请看选项4，选项4在问你说 m2跟 m3相乘有没有小于负1？看一下题目 ，m2跟 m3相乘有小于负1。好，那我们是这样子的，因为刚才已经抓到这个式子 ，m2它其实比 m1小。如果 m2比 m1小的话呢，那你 m2乘上 m3也会小于 m1乘上 m3。那这里乘起来是负1，所以的确 m2跟 m3相乘会小于负1，所以选项4也是对的。最后一个选项，我回头看题目，选项问你这个小 c 有没有大于0呢？也就是说，你这个 y 等于 m4x 加 c， 这个 c 到底是正数还是负数？那我们看一下这张图片，这是绿色这个蓝色的直线，蓝色的直线叫 L4。L4 如果 x 坐标带0的时候，就会跟 y 轴做相交，也就是这个点。所以这个点的坐标其实就叫做0c。好，同学可以标上去，这个点的坐标就叫0c。那您可以发现 c 是在 x 轴下方，代表 c 应该是一个负的数字，所以代表选项是不对的。所以此题正确的有2、3、4。